乡亲大家平安，今仔日是新历的2月15，旧历的正月11，礼拜5。新闻的头一条，来看华航机师的罢工，经过7天的对决、4届的谈判，总算伫个昨暝收煞了。技术工会提出的5大诉求达成协议，华航同意事后未来算小报2000元。工会嘛承诺，未来3年半袂过来罢工，马上来处理着技术领证的问题。 今仔日开始，航班慢慢啊恢复正常运作，旅客嘛会当松一口气咯。台湾史上头一摆华航机师7天的罢工总算结束啊！华航总经理谢世谦甲工会理事长李信彦握手签合约，劳资双方针对工会提出的5项诉求达成协议。华航答应讲袂事后找麻烦，工会嘛愿意未来3年半内袂搁再罢工。代志圆满，大家表情拢真疲劳。 那我想很多人跟我一样，心中的石头终于放下来。7天讲4摆，各1摆是半暝1点的协商，差不多是逐摆拢参加的交通部处长王国材看起来上忝。誓言被网友封为敌对友的工会常务理事陈伯伯，则是拢无讲话。就任满1个月，交通部长林佳龙佫特别用情人节来形容劳资双方的紧张关系。更高兴的是能够 在这个特别的日子里面，达成了情人节共识。林佳龙佫派人送花，讲情人难免会冤家，用伫情人节和好，嘛是上好的礼物。总统蔡英文嘛伫协商结束了后，伫面册顶面写讲，这段时间遐叫做新稳派系介入的廉价抹黑，拢会使停止啊。 解决争议毋是靠用话的，是实实在在拍拼。同时肯定即摆劳资的沟通，华航劳资争议圆满结束，双方和好啊。不过人客信心，什么时阵才会恢复，就等时间来考验。